伊朗首都德黑兰在这边，以色列在这边，两个地方呢，距离啊，大概是1500-1600多公里有。那今天呢，告诉大家最新消息，在凌晨的时候，我还没睡醒就收到通知，以色列空袭伊朗，真的开战了吗？这一波会不会整个扩散，让中东的局势更加的紧张呢？好，我们先来看哦，美国先说了，他说呢，这个以色列开打前有通知我。那我们觉得呢，以色列叫做自我防卫。好，那首先有一点，两个地方距离这么远，以色列要怎么样打伊朗呢？当然，用导弹是最快的，但是这一次以色列很奇怪，他们很大阵仗哦，据说出动了上百辆的战机，包含 F-35 千里迢迢从以色列飞到德黑兰，但是又有一说呢，感觉战况好像没有很激烈，因为呢，在伊朗方说，大部分的这个飞弹都被拦下来，只有造成部分地区的这个破坏。那蔡博士，你怎么看呢？以色列跟伊朗这一局会打很久吗？在我们节目开始录制之前，我看了一下美国几个主流媒体的报道，我们可以很快的做下一个结论。就第一个结论呢，就是以色列这一次攻打伊朗的报复行动，比我们原先其他的媒体啊，或者我们很多节目的评论啊的预估规模来得小很多。也就是他攻击的目标并没有石油设施，也没有这个核设施，甚至也没有什么了不起或重要的军事基地，甚至也没有所谓的太大规模的什么居民或者人命的损失啊，都没有。所以这整个规模跟程度比预料的低很多。第二个呢，以色列也是相对的用低成本的方式来进行这一次报复，他130几架飞机的出动，总成本啊，一定比130多枚弹道导弹来的便宜啊！是弹道导弹有去无回，飞机出去还可以回来啊！而且载的炸弹也好，或者短程导弹，比那个可以跑1000多公里的那种中程导弹，哇，那是不知道便宜太多了，所以是一个节省成本的一个战法。第三个，应该看起来以色列也有意思要结束这一回合。他跟伊朗之间的纠葛，对，但是我打你一拳，好，我打你一拳，象征一下，大家就各自安好，然后下一次有矛盾再重新来个第二回合，要不然这一回合就结束了，好，所以大概美国在这里面也发挥了不少的影响力，因为前一段时间美国媒体所曝露出来说以色列要打哪里打哪里打哪里，我一看那个图我都晕了，什么？准备打一场超级大战，是不是中东大战？可是以今天来讲的话，他说他打到什么空军基地，可是好像又是打在空旷的地方，又打到这个什么革命卫队的总部，可是那又好像不是一个密集区，人都还没来上班，他就把房子给打了，也没有死伤啊。再来，他说打了什么无人机的制造工厂。他其实打的不是制造，是发电厂旁边的发电厂，这个都是在可以修理的范围里面所以表示说他也没有很认真啊，他也没有带什么大家想象中用轰炸机载那个什么钻地炸弹啊，什么毁灭炸弹，好像比起他来打那个什么那个黎巴嫩哈，用的力道还来得轻微啊，所以很就是一种政治意义多过于军事上的意义啦，所以你会听到很多很多的爆炸声，可是一看伊朗检查一下好像也没有太大的损失啊。是的，没错，就像蔡博士说的，会不会只是象征性的复仇呢？但是为什么以色列要这么做呢？那当然这其中一定有很多的原因了，等一下我们请帅将军帮我们分析我们先带大家来看，那今天凌晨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呢？首先，以色列国防军表示呢，他们对伊朗的军事目标进行了精准打击，所以呢，首都德黑兰有很多包含了驻地的军事记者都说听到了爆炸声响，但是有没有真的像是那种夜间的红色火光这么严重，好像又没有。那伊朗的情报官就研判啦，所谓的爆炸声应该是来自伊朗防空系统的启动，这就代表了大部分的攻击是被拦下来的好，这个照片呢，纳坦雅胡好正在军事基地里面来指挥这一次的复仇行动。好，当然这张照片主要是要给以色列
的这个国民看嘛。那同时哦，以色列不只是打伊朗，它周边的几个国家哦，像是伊拉克啦、伊朗呢，还有这个叙利亚。他就有几波小攻击啊，分别呢，这个伊朗、伊拉克就宣布我们领空先关闭了。那美国呢，动作有没有？有，美国 F-16 来了，从德国飞到了中东。美国的态度是，以色列就是自我防卫嘛。好，那美国就认为，他说以色列啊动手前有通知美国，然后不忘了澄清一句，哎，我们美国没有参与哦，这都是以色列跟伊朗之间的事情哦。好，那现在呢，伊朗的态度也很重要。刚看完了有关于以色列、美国的态度，那伊朗呢？伊朗会不会复仇呢？我们先来看这句话，已经有了一些暗示了。前几天就已经讲过了，伊朗最高领袖哈米尼他说，如果以色列攻击造成大规模伤亡，那我们一定报复，包含发射1000枚的弹道飞弹饱和攻击。但是前美国 CIA 局长他也认为，伊朗的回击选择不多啊，因为呢最近也有一些内耗啊，所以呢眼看这个是不是代表其实伊朗好像也想结束这场跟以色列之间的纠葛。对，因为前一阵子伊朗的总理不是哈梅尼啊，已经释放出来有和谈的意愿。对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们回过来看以色列，我们任何一个战军事都有作战目的，也有轻重优先等地的区分。站在以色列的立场来讲，第一优先的是加沙走廊的这个恐怖分子，是吧？要收尾了。第二个就是黎巴嫩现在正打的目标还没有达成，因为这两个目标是以色列自己国家周边的安全问题，对他来讲是致命伤，所以他一定要把黎南60公里的这个纵深呢、拿到，对不对？中间还卡了一点维和部队的问题，还没有达到完全的目标。对伊朗啊，我讲良心话，这两个国家都在面子上的问题。面子问题，你对我有过，我也回来啊，我也回你一下。你小孩打架，你打我肩膀一拳，我对你大腿踢一脚，就是不要伤筋动骨，你知道吧？因为好，你站在以色列的角度来讲，你能占领伊朗吗？不可能。你炸他几个地方会把他炸输掉吗？不可能。不会。伊朗回去打飞弹，打到以色列会打趴吗？也不会。这个号称1000枚超音速导弹，我也不相信，伊朗的财力绝对买不起。那就是一看以前的打法就知道，拿无人机、拿火箭炮混在中间给两发这个超音速飞弹，这个是一个警告的性质。所以这两边呢都没有想真的开仗。我刚刚就讲过，这是一个过场啊，交代过去了。哦，对，面子挂不住。哎，对，老百姓交代，你看我给他很难看的，我有打他，打他了，我打得很重啊，因为战果没有报。今天战果没有宣布嘛？对，你看不出来伊朗有多少损失嘛？如果损失重了，是不是伊朗马上的超音速飞弹就要去了呢？所以各位啊，打仗是经过精算的。我这个行动我要付出多少？你知道一颗导弹起码$300万是最便宜的，可以超音速还不止哦，超音速到1000多万。所以用飞机便宜啊。飞机还可以掌控啊，炸主要目标还炸次要目标，还是随便找个地方炸炸就回来了，这个可以掌控的。飞弹没有办法，飞弹一出去以后就是必杀了，除非你叫他自爆，那你何必打呢？所以这个问题啊，我们站在军事利害得失优先顺序来讲，我觉得伊朗不是主目标。第二个，虽然航程很远，你要知道叙利亚、伊拉克都有美军的机场，哎，对，他连加油机都不要，哎，我落了那边怎样？对，你叙利亚能怎样？你叙利亚领空不公开，你拿什么东西不公开？对不对？你有标3标6吗？没有。你有 S400吗？500吗？没有啊。所以尤其是 F35B、F35I 以色列的隐身飞机，你看都没看到啊。我们看到海巡舰，我们才是目一目送的，可以看得到啊。这个隐形飞机你看不到啊。对。所以这个问题啊，我就讲嘛，双方交代过去就好了。不会像是引发世界大战，因为中间隔了那么多。我跟你再三强调，陆军不占领，战争是不会结束的。
就算是你占领阿富汗时间久了也站不住了，你要攻取人家一个国家是个泥淖啊。对，以美国这么强大的军力在阿富汗都是失败回啊。嗯，